冰宝贝快乐启蒙。早上起来，小卡卡去拉土，到了地方却发现挖掘机不在。挖掘机是不是又偷懒了？原来挖掘机还在睡懒觉。起床啦！谁在叫我？我来了。小卡卡，你别着急，我赶紧挖土装车。你没有挖斗怎么挖土啊？不好意思，等我一下。嘿，搞错了，再来。看我有3个挖斗，厉害吧？虽然我来晚了，但是我3个挖斗来得很快的哦。别假掰了，赶紧给我装车吧。好的。我再挖1斗。已经很多了，再多我就拉不动了。我先走了，拜拜。回来还没装完呢。